今天我们修这台空调，你看这空调用户已经拆开了，咱们来了之后连壳都不用拆了，这里已经烧成这样了，你看。首先我们把这里给它处理一下，看见没？这个变压器没烧，这是变压器的初级绕阻，510欧。这里烧，主要是由于聚电器打火虚焊造成的。你看，变压器一点事没有，保险也没烧。好，刚才花了点时间把这里给它处理了一下，你看，保险换了，把这些铜箔呀全部给它处理了一下，应该没问题了。这时候我们插上电试一下。知道，这阵子都没我他妈多长时间没歇了，我们开一下。我他妈累的我也想歇会儿。你看这个风机已经转了，蒸发器也已经凉了。我们去外边看一下。你看，高低压管都挺凉的，说明不缺氟。风机也可以，一会儿我们把壳子上，应该就可以了。